《本草纲目》。《本草纲目》真的只是一本医书吗？里面暗藏了许多细思极恐的内容。我是专家，李时珍修撰的《本草纲目》一共分为52卷，而最后一卷为人部，其中所记载的内容让人感觉十分的怪奇。书中提到，像是人中黄、五灵脂、紫河车等药材，实在怪异到无法再次与大家一一做解释。还有更不可思议的内容写在其中。最奇葩的是，书中还有一部分记载了人魁，也就是人化兽。如果你看过《本草纲目》，就会发现李时珍其实对于一些觉得不适合的内容，就会大量省略，而人魁部分却记录得异常详细，与《山海经》中的许多故事有呼应。书中甚至还有隐身的记载，说的是在特定的日子吃乌鸡蛋方可成功。当然，这只是来源于民间的传说。这样看来，《本草纲目》不仅仅只是一本医书那么简单了。如果你了解过医术的起源，就能明白古人为何会收集如此多的奇怪内容了。所以，你看过《本草纲目》吗？你还知道哪些神奇的古籍呢？